一抹微笑。你看他的嘴脸呢？你看他的形容词是嘴脸。看到黄珊珊提告端木正时的一抹微笑，这神情蔡碧如看不下去，上节目批评黄珊珊、陈志涵制造政治危机。记者会看到一半我就看不下去了。黄珊珊，他是进总办公，他是进总的总干事，这件事情政治责任他不需要负吗？他是律师，他懂得闪躲法律，他可以就跟金华城一样被发配边疆的院似乎趁机宣泄。蔡碧如更点名李文宗负责任，说不知情就像渣男行径，无法卸责。是谁允许他这样子便宜行事？是李文宗呢？拜托啊，空壳子枪门，你进总的心，你领多少高薪？再讲一遍，他真的是一个渣男。对李文宗的批评，黄国昌也不客气，话锋一转，还说不舍看到柯文哲身边有人，只能同甘，不能共苦。就政治责任而言，就伦理而言，李文宗做的对不对？当然是错的。我心里比较不舍的是说，很多人当需要他、想要利用他的时候，就会围绕在他身边，等到出了状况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说，奇怪，怎么留在身边可以用的人大概就这些。留在身边指的是谁？黄国昌话中有话。随着假账疑云越滚越大，民众党茶壶风暴也逐渐浮上台面。三省黄晨波、徐璇台北采访报道。